我们现在到大理了啊，来吃酸辣鱼、油炸排骨。好，谢谢谢谢，我自己来。2条鲫壳鱼。一起吃喝，一起开心。这里就是龙坎码头，很多游人在这儿。哦，那边还有人唱歌的，我们过去看一看。两边都不远。给我快乐，为我伤心的眼泪，给我宽容，让我不要拍这个好点。但是 S 湾离这边7、8公里呢。这里搞的有点像个 S 湾。大车来了。顺着洱海边溜一下啊！自驾游就是来看风景、来看美景的。天上飞的。那个就滑翔伞。嗯。怎么都收假了，还会有那么多人？收假了，都还有那么多人。学生都上学了。继续。这一面都是花墙。回走吧，热死了。大理龙滩爱情港、爱情巷。